咱们玩的是钱，可他们呢，玩的是他们命啊！有一种职业叫赛鸽，有一种精神叫不死必归。不管千里万里，千山万水，只要还有一口力气，也要拼死回家。真的太让人心疼了，请善待每一个为我们奔赴战场的小战士，这就是我们的赛鸽精神，不死必归。